小鸟你好，听说你在经营凯利之前呢，你在上一个平台也经营的非常成功啊，已经做到了行业的一个头部。那么我想问一下，是什么原因让你选择了凯利，选择了这个趋势呢？你可以给大家介绍一下吗？呃，可以，那我来跟大家聊一聊哈，简单做一个自我介绍啊。刚才那个景明也有介绍到过，我的本职呢，其实是在一家世界500强的航空国企。那么每次说到我的这个职业呢，很多人都以为我是在航空公司工作啊，其实不是，我们是一家这个专注于航空军品制造的这样一家企业，是一个生命的单位。所以说，我们的这个企业内部的环境呢，它是非常封闭的。那么我在2018年呢，决定要迈入这个互联网的这个行业呢，其实也是因为担心在我们这样内部一个非常封闭的环境呢，我非常担心自己会很快的就跟外界的一个飞速发展就脱节了，所以呢，也是不甘心自己的一些能力努力啊。自己对人生的一个期许呢，它就会被淹没在国企里面一个不以我们个人意志而改变的一个条条框框的政策里面。所以当时我决定选择了这个互联网这个行业。其实当时说起来也很有意思啊。我第一次选择这个决定要创业的时候，其实是因为我的孩子，在那一年呢，我有了我的第一个孩子。然后我记得在2018年的时候呢，在这个上半年的时候呢，西安的这个房价呢就迎来了2波的一个上涨，所以当时我就非常的焦虑。为什么呢？因为其实是在我跟我老公结婚之前呢，家里已经给我们准备好了房子。他认为，哎，我们这样的一个小家庭，2个人都在世界500强的国企工作，然后有房有车，没有贷款，是非常好的。希望我们在西安这样一个城市里面，可以生活的很稳定，很轻松。但是我自己呢，却很焦虑。为什么呢？因为我觉得父母有能力让我们啃老，可是我们未必有能力让我们的孩子啃老。就算我们能带着孩子去啃老，那我们的孙子怎么办呢？所以当时非常焦虑，我就觉得这样的一份国企的工作呢，它没办法满足我。以及我对家庭的一个展望和期许，所以当时我就决定一定要干点什么那么在第一次呢，就选择到了我的第一个项目。那么在第一个项目里面呢，其实我当时是看中其实我的这样3个项目的一个选择呢，也代表着这样的一个发展的一个趋势的一个变化也有其中有自己选择的一些标准可以跟大家来分享一下。那么我选择的第一家公司呢，它是一家国内的一个智能穿戴设备的一个制造公司。那么我看中这一家公司呢，其实是因为他们有自己的一个自主生产的能力。就这家公司呢，它本身是在给我们国内的这些一线的电子大牌去做代加工的，所以我当时认为他们有生产能力，流水线是自己的，然后专利啊这些都在自己手里。那么一家有生产力的公司呢，它在产品的这样的一个核心竞争力上包括生产力上肯定是不会差的，所以选择了这家公司。那么这家公司呢，出品的前2款产品确实也是非常成功后来在我们这支团队的运作之下呢，其实在全国的品牌里面都非常有竞争力。但是呢，在后来就会发现呢，瓶颈在哪里呢？就是这家公司它作为一直代加工的一个公司呢，那么他们的一个财力不是太过雄厚，所以说每一次在投产新品的时候就会受到限制。我们大家都知道，一家这个创业公司、成长型就发展中的公司呢，它的一个资金往往决定了它公司一个发展的一个快慢。所以呢，当每这个投产新品的压力会很大，因为每一款产品上新的时候它前期的一个研发一些成本会非常高的。只有当你这个产品可以量化量产，大批量的走向终端的时候，那么你的研发成本是可以忽略不计的。所以说这一家公司呢，它后来就因为这样一个资金的一个问题所以发展受到一个限制。因为我们看到了一些同行在资本化运作背后有大资本注入的这样一些品牌，他们的新品更迭非常快。那么这就决定让我们经销商前期我们确实做得很好，团队也发展得很快，但是后期呢，你就会觉得很乏力。就是很难发力因为你们的新品更迭不上。然后所以后来我选择了我的第二个品牌。那么第二个品牌呢，因为他们本身这个资本实力是非常强大的所以他们当时定的一个调子呢，就是我的每一个品类的产品我都去找全球领域内这个一线的
代加工的工厂去生产打了一个这样的概念，叫做中国品牌世界制造。那么其实就是把我们有局限的这个品类，我去放大在全球范围内找最有实力的工厂，那么就确保了我这个产品不管是放眼国内还是国外，那么在产品的品质和定位上面呢，它给我们的一个竞争力在整个市场内都是非常强的，因为我们找到了这个领域内全球制造的一个源头的工厂。那么未来就算有竞争者呢，它最多跟我们一样是这家工厂生产的，但是当别人开始进入这个领域要跟我们竞争的时候，我们其实已经有了1年甚至2年的一个这样的一个市场口碑的一个积累但是最后呢，尤其是在疫情期间疫情来了第1年以后，其实是我们那个项目一个可以说是一个井喷式的成长。在整个疫情封城这个过程中，其实我们的团队发展是非常快的裂变非常快。但是到后来呢，再到疫情后的第2年呢，我就发现问题来了，就因为我们作为每一个团队长你不能只看自己，只看当下，你一定要看这个市场的一个走向提前做一些预判。当时我就感觉到我们一些非常好卖的产品总是预售，就是你看到这款日本进口的产品好卖，但是你去下单订货的时候，它需要预售，等待1个月甚至2个月更长的一个时间。当时我就记得我们也是要突破原来的这个领域就是一些基础的保健品，我们去做一些高端的，所以我们当时也跟日本联名了一款 NMN， 但是那款产品要预售2个月。我们大家都知道，在我们的这些我们的消费者顾客的心里什么样的产品让他甘心值得去等待2个月呢？这样的一个等待期可能就把市场错过了。尤其因为当时在疫情大家都知道各个公司它的现金流都是非常紧张的。那么我们上一个品牌呢，就是因为它是找到国内全球范围内知名的工厂去给它代加工的。那每代加工一个品牌，你至少都是要打款3000万，3000万到5000万不等这样的一个量级。那么我们大家就知道它的产品矩阵越宽，它压着的资金就会越大。所以在这个品牌里面，它不仅是经销商需要囤货，因为我们的最高级经销商是要将近40万，不止经销商在囤货，公司也在囤货。所以整个公司本来是轻资产的投入，结果变成了重资产的一个运作。那么大家都知道，重资产的运作在疫情之下呢，它其实是会非常难、非常累的所以说，这也就是我们公司它的一些核心的竞争力其实没有握在自己手上，可以说一家公司它的核心竞争力，它的命门是捏在别人手上的同时呢，这家公司又是我们距离世界级的顶级的制造工厂之间的一个中间商所以它势必让我们经销商我们的一个获利空间而被压缩，而终端顾客跟源头出厂的产品之间呢，它又有着太多层的一个中间商所以说在提前预判了这些看到这些现象它跟我们每一个消费者、每一个经营者都是息息相关的。为什么呢？因为中间的种种差价，它都在压缩我们大家的一个获利空间。所以说呢，我看到了在这样的一个政策体制之下呢，其实大多数的经销商呢，它是天然，就是可以说天然受到限制的，它的发展天然受到了限制，因为你交不起这些高额的一个门槛，你就没有一个最大的一个发展空间即使你是去做零售，你也没有最大的利润空间，同时你在做招商的时候也会非常的受到限制。所以我当时呢就一直在希望寻找一个更有就是承载能力更强的，能够给大家一个更好空间的一个更大发展空间的一个项目。那么后来呢，也是因为我迎来我的2胎宝宝，在去年的时候，所以呢，当时我就考虑到当这个2胎宝宝到来以后呢，其实我一直觉得这个女性的创业成本它确实是比男性要高太多的。我们每一个女性想创业做事业的，我们一定要付出更多的时间和精力，因为女性她天然当你有了孩子和家庭以后，你会分更多的时间精力给你的孩子和家庭，那么你又希望去把你的事业做得更好更大的时候，你需要自己去付出更多的这个时间精力去把自己的这样的一个效率拉满。所以当时我就考虑到当这个2胎宝宝来了以后呢，我如何去稳定我个人和团队的一个可持续的高收入。那么在当时呢，已经看到在当时整个全国的这样的一个经济环境范围之下呢以前呢我们这种分销制的模式它注定已经做不大了。
我们个人和团队的发展都受到了限制，所以我一直在这中间可以说是寻寻觅觅啊，在找各种项目，了解各种项目。那也是真的是在这样的一个机缘巧合中啊，就接触到了凯利，所以真的非常感谢谢总把这个项目带回了国内。同时呢，这个进入国内以后，第一站就来到了西安。来到了西安，而我们呢，其实接触到凯利也绝不是偶然，因为我们在这个过程中一直在找寻项目，我们有自己心中衡量的一个标准，所以我们在拿到这个项目后，我们知道从哪些方面去对比、去考证，它是不是我们要的一个优质项目，有承载能力的、生命力足够强的。我们希望这个项目在我们团队的一个发展的过程中呢，它可以一直保持一个强力的一个支撑。那么在我们的各方面的一个考证之下，发现凯利它确实是这样的一个，而且非常人性化。这个项目呢，它可以足够让我们身边可以说我们看到的各个阶层的人呢，都能很好、很轻松的进入，并且进行大家都能在里面有一个很好的一个生存、很好的一个发展。所以呢，就进入到了凯利。那么选择了凯利以后呢，其实我们大概用了2周的时间，对它做一个全面的一个考证。它的一个核心竞争力，然后它是不是会有一些问题？就是因为当时我们了解到凯利觉得。一开始是我们的这个很多年的朋友包括也是在前平台里面的合作伙伴玲儿姐找到我们，跟我们说这个项目多么多么好。我们当时是非常相信玲儿姐，因为玲儿姐是我们在前平台里面持续6年的全国的销冠，所以她赚过大钱，也赚过团队的钱，团队运作的也非常好，所以我们非常相信她。相信她以后拿到这个项目就开始考证。那么我这个人呢是。首先拿到一个项目别人跟我说这个项目多么赚钱，比你以前的项目多么多么好，我绝对不相信每个人说的话，而是通过自己的演算，我会去算，就是包括公司给到的一个拨付比，我会去一层一层的去推算。所以当时我记得接到凯利这个项目以后是我刚出月子第2个月，然后每天就猫在自己的房间，晚上哄睡孩子以后就开始拿起来小本开始算账。当时跟我的一起考察项目的我的搭档林子和小白，我们每一天晚上都在开会沟通这个项目的亮点在哪，这个项目可能存在的问题，然后这个项目在政策上面它到底有哪些先进和改进，给了哪些更多的一个利好，每天都在去算这个账。所以呢，这个项目呢，它并不是因为谁跟我们说它好，而是因为我们真的自己通过自己多年来考察项目的一些标准，包括数据去进行一个对比，我们得出来这个项目确实很好。当时我们仅仅就剩一个疑问，这么好的一个项目怎么可能从我们西安先开始呢？我们觉得这不合理啊。但是确实是因为我们团队领导人因为谢总因为这样的一些关系，让这个项目机缘巧合的先来到了这样的一个西部的城市，同时呢又从这里快速的去走向全国的一个1线城市。所以我们也看到了在这样的一个互联网的一个互联网加的一个时代这个互联网帮我们打破了这样的一个信息壁垒。所以呢，在我们决定要进入这个项目以后呢，我们是没有任何犹豫的自己在这个考察的过程中已经全部主动的去解决掉了所有的疑问。那么当我解决掉疑问以后，我们就是全力以赴的来投入到这个项目。所以呢，在之后就有大家看到的我的一个身影出现在团队当中，这是我选择一路过来的一个经历也跟大家做一个分享。好的。通过小鸟的分享，我真的是感受到了一个很深的一个感受。第一个是什么东西呢？小鸟是非常清楚的，一个企业要做大，那很明显经销商是企业的枝干，平台呢是企业的根，而产品呢是企业的魂，3者都要抓住。同时呢，在小鸟的分享里面，我也感受到了小鸟是一个非常有眼光的人。那作为一个500强的一个，我们刚才说到了一个可能是一个比较封闭的环境，但是基于对生活的这个憧憬，基于对更好生活的一个需求，也基于可能是个人的一个成长，它很明显的抓住了这个时代的变化，抓住了产品的一个更新迭代，也抓住了一个模式的更新迭代，也抓住了一个营销方式的更新迭代。所以说他选择了小鸟就果断的选择到了这个新时代的一个凯利这样子的一个平台。那么我还想问一下小鸟在这个抓住凯利这个平台的过程中，你们已经考察了平台很好，那么也看到了这个团队的一个优势，那具体是团队的一个什么样的亮点
以及如果说我们作为一个普通人想要去选择凯利，想要去选择团队的过程中啊，我们应该如何来评估，如何来判断呢？因为现在这个社会上，这个真的是平台比阳台还要多啊，团队也比阳台还要多。那么在这种情况下啊，作为你来说，你会如何判断呢？好，那刚才啊，就是咱们的这一期的这个标题呢，就是顺势而为，借势而进。那么其实这看起来是两个比较大的词啊，但实际上是非常落地的。跟大家做一些分享吧哈。就是首先呢，我认为我们普通人，就因为我想哈，我们团队里面真的有很多优秀的人，但是呢，我们身边有更多普普通通的人，他们也希望获得一些这样的成功的一些机会。所以说呢，对于大多数的普通人，我们没有天赋异禀，然后没有很大的这个资源资产的积累助推的时候，我们如何去确保我们的创业成功呢？那么有一个非常关键的词，就叫做顺势而为。那么首先这个是大家哈都知道，说到顺势而为，都知道我们要顺应趋势。那么其实在这个顺啊，我认为啊，这个顺势呢要顺两个势，哪两个势呢？一个就是趋势，另外一个是优势。那么首先咱们来说趋势啊，因为我们常常说选择大于努力，如果我们选择的方向是错的，我们可能拼命干到死也白搭。所以说我们必须要站在这个趋势之上，站到这个风口之上，这样才能确保我们创业的一个大的成功的一个概率啊，以及让我们在整个发展的过程中会走得更加轻松。所以我们每一个个人啊、团队、公司的发展呢，我们一定是要站在趋势和风口之上的。那对于我们个人而言呢，我们更多的是需要借助一个这样的平台的一个力量。那么说到这个趋势呢，其实我也是非常有感触的哈。我们大家都知道，现在这个互联网加是趋势，我们进入这个行业，这样互联网的一个创富能力是非常强的，它真的是创造了一代人哈这样的一个财富的神话。而大家知道吗，在我们这样的一个我的本职工作哈，一家这个传统的制造业里面，其实我们今年也迎来了风口，我们今年的产值翻了好几倍。就是因为我在这个企业里面本来是做这个原材料管理的，那么每一个月在我手上就是去流过的这样的一个原材料都是过亿的。所以说我知道这一家企业它的一个体量产量有多大。然而在这样的一个产值翻了好几倍的时候，我们的人员并没有翻倍。人员甚至还减少了。那么也就是说，每一个人身上的工作量可能都是2到3倍，甚至3到5倍的，毫不夸张。但是呢，大家的收入确实有了很大的一个提高，但是它真的和你的付出成比例吗？未必。就是因为我们进入的是这样的一个制造业，那么制造业其实它的利润成本是相对来说哈比较低的，只不过我们这样一家就是军品的这样企业，它是靠国家的订单来吃饭的。就是我们不需要自己去做业绩，但是对于我们个人的发展呢，这样的一家企业，它的产值翻再多倍，对于我们个人而言，如果我们把同样的时间精力去投身到互联网，投身到社会当中更多的一个机会哈，与真正的市场交流的机会的时候，我们个人的一个收获可能是会更大的啊。所以说在这样的趋势之下，我相信哈，很多世界500强的国企也罢，私企外企也罢哈，大家可能都在寻找一个副业的机会啊。就是所有有能力的人，他不会只把自己的能力去打在一个点上，我们有能力做好一件事，就有能力做好另外一件事。那么这是我们来说的一个趋势。但是呢，仅仅我们看到趋势却没有优势来支撑的话哈，这样的事情建议大家不要做，因为我们做要么失败，要么就会很快的被竞争者干掉。所以呢，这个时候呢，我们要怎么办呢？我们一定要首先呢去找到这样的一个趋势，在趋势和优势这2个方面，我们怎么去抓呢？首先我们看到趋势，那么在趋势呢，我相信大家在考察凯利这个项目的过程中已经非常了解了。凯利呢，它就是同时让我们站在了整个这个全球的发展的趋势之上。首先第一个就是毫无疑问的互联网。那未来我们都知道，跟我们生活可能息息相关的80%以上的产品甚至服务都将通过互联网的方式进入到我们的生活当中。那么高生物科技以及虚拟代替实体，这些都已经被纳入到了第4次工业革命当中。而我们个人真的，我每次都觉得我普普通通的一个人何德何能拿到这样的一个项目同时呢，凯利为我们带来的去中心化的这真的是一个
全球发展的趋势，并且是很多公司它没有能力在现在就去做的，凯立帮我们实现了让我们一步做到了去中心化，把终端的产品直接去给它送到终端用户的手里，而我们是中间一个不可脱离的环节。那么这个时候，真的我们要比很多国内的很大的企业都要做的先进，而我们个人的站位都要高。另外一个呢，我们还要看到就是这样的过去从很多年前就已经开始的分享型经济，它在今天的这样的一个互联网的一个助推之下，它又再次爆棚升级为了流量经济。而流量经济之下，我们想要捕捉一个非常大体量的流量的时候，我们背后支持的平台非常重要。我们的平台公司它的产能有没有这样的一个承载能力？而凯立呢，它通通具备，所以它是把我们送上了这么多的风口之上。我相信，只要我们把一个风口踩稳踏实把这个点去给它打透，它都能帮助我们每一个普通的个人在这个创业里面获得一个非常大的一个结果。那么这是我们刚刚说到的一个趋势但是只有趋势没有优势，我们这个事儿真的干不成。那么这个时候呢，我们有一些人有一些小伙伴进入到这个项目里面，会觉得我自己好像也没有什么优势，我除了上班或者我除了带孩子，我什么都不会没有太多的一个个人技能上面的优势。那么我们其实在优势呢，我们要去看到2个点，3个字我和我们。就这个优势，在我们来到 F4 团队之前呢，在我们来到凯立之前呢，是我的优势。我有什么样的一个技能，我有什么样的资源，我有什么样的流量，我的主业是做什么的，这些都是我们个人的一个优势哪怕我们以往的这个为人处事都会让我们身边有几个信任我们的就是无条件信任我们的朋友，这些通通都是我们的一个优势。包括我们可能我的逻辑能力比较好，我的文笔比较好，然后我的口播能力比较强或者说我的情绪感染能力、种草能力比较强，这些通通都是我们的优势，以及大家的主业。比如说我们传统做餐饮实体、女装、婚纱、健身、养生等等的都是我们的一些优势。那么除了我还有我们，因为当我们来到凯立，来到 F 团队，就不仅仅是靠个人的一个优势再去做事儿了，而是我们这个时候我们拥有了团队和公司给我们的一个非常强力的一个支撑。那么在这里呢，我们大家就首先就要看到公司有的时候呢，我们就是很多小伙伴在给别人去分享的时候还很不好意思，觉得我要开始给别人推荐这个凯立了，这个项目，这个产品。但是我们有没有想过，我们在现实中我们所从事的企业公司是一个什么样的级别？什么样的级别呢？而今天凯立它是一个在全球引领行业发展的这样的一个顶尖的高生物科技品类当中顶尖的制造公司。我们现在不仅仅是这一家跨国大公司顶级制造能力的跨国大公司的员工，我们甚至是他的股东。我们在推动着这家公司的发展，并且这一家公司的业绩是跟我们息息相关的。这一家公司吸引来的流量，它都是可以为我们个人变现的。我们的站位，它甚至比世界这样的500强的全球500强的这样的一些员工甚至高管都要高。因为我们获得了更大的权限，更多的自由，更多的利润空间。所以我们大家一定要知道，我们每一个人在凯立，因为这个项目给我们带来了真的是无穷的一个底气。就是因为这家公司不但是全球制造的源头它给全球近200个公司做代加工，它其实把握着太多品牌的一个命门，一个核心的竞争力，但现在都为我们所用。同时，这是一家财力非常雄厚的公司所以说这一家公司它的寿命会非常长，并且老板的格局非常大，他把最大的一个利润空间给了我们这些项目的参与者。所以我们大家要知道，我们去给别人分享这个项目的时候，应该是非常骄傲的这个骄傲远超于我们是世界500强的员工，我们是世界500强的管理层因为这些是可以给我们个人创造财富、创造价值的为我们个人做依托的。我们不再是为公司做嫁衣、为老板做嫁衣，而是为自己做嫁衣。那么这个是公司层面。另外呢，就是团队。我们要看到这支团队呢，其实团队真的是我当时选择这个项目的一个最重要的一个原因。因为在过往呢，我们都是拉着一个团队、拉着一个公司、拉着这样的一个整个一个很大的集体往前走。但是在凯立呢，我们只需要融入，
他这样的一个高素质、高学历、高净值的一个团队，这个团队就能推着我们向前走。这个团队呢，它确保了我们每一个人在项目里面的低点也很高，而高点呢，在这个项目里面可以说对于我们每个人而言没有天花板。所以呢，我们要看到这样的一个团队实力，它已经把我们送到了一个比较高的一个位置就是可以说是站在巨人的肩膀上再去出发。同时呢，我们要看到这个团队呢，它是可以融合各个行业、各个阶层、各个年龄层的，这是非常难能可贵的，非常难得。因为我们大家可以回顾一下我们以往涉及过的项目或者公司业务，其实呢，它们涵盖的大多数项目涵盖的板块都是相对来说进入到了一个比较细分的领域，它非常难很全面的覆盖一个非常庞大的一个群体，而凯利它确实帮我们做到了，就是把这些不一样的人不一样的行业都去给它融合在一起，同时呢都能去给大家赋能，甚至给大家的主业去赋能，所以这是非常难能可贵的。而我最看重的是这样的一个团队，它给到我们积累到的一个大数据。这是什么呢？在这样的一个团队里面，它融合了大家所有的经验大家所有的过往的一些案例，而最难能可贵的是里面不光有成功的经验、成功的数据，还有失败的。失败从哪儿来呢？就是大家原来在我以前创业的为什么失败，而我以前的项目为什么失败，我做实体为什么失败，这样一些失败的一些经验和案例，甚至是要比很多成功的经验案例更加宝贵的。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到这些，在这样的一个团队里面，他真的是帮我们把这些生生不息的创业者集合在了一起，拿到了这些非常宝贵的一些数据，可以让我们去全面的去分析这样的当下我们做的事情为什么成功，如何成功，怎么避坑。你只有知道坑在哪里，才知道怎么避坑。所以这是团队呢，它可以给我们带来的非常大的一个价值。那我们的团队和公司集合在一起的，就是我们的一个核心竞争力以及再加上我们个人那就更加厉害了。那么这个核心竞争力呢，它做到了人无我有，人有我优而我们是可以和团队和公司站在一个水平线的，而不是仰望我们大家是站在一个水平线的。这家公司设计的所有的这些政策，所有给到的福利红利，这个团队给到所有的运营体系，它围绕的都是我们每一个人，真的是以人为本，围绕的是为每一个人，让每一个人在这里拿到结果，所以我们只需要融入。所以这一次在凯利的这一层创业当中，我们每一个人都是非常轻松的，心态都是非常好的，但是却有着从未有过的坚定。因为知道这家公司和这个团队它过往的成功数据、成功经验，它足以让我们去继续成功那么这是在当中我们说到的顺势而为的两个势。那么下来再跟大家说一下这个借势而进。就很多人呢，我们大家来到这个团队以后团队公司，我们知道团队很厉害公司很厉害，跟我个人好像没什么关系。就是我们并没有把这个团队和公司的这些优势呢，去借为我们个人所用。其实我们都知道这家公司和团队提供的如果今天大家试想一下，如果我们今天是一个个人创业者，我相信我们今天在线的有很多也是这样的一些有着自己的公司一些自己的经营经验。那么我们大家就知道当我们作为老板的时候，我们要给市场花多少钱去投入，给我们的员工去花多少投入当钱从自己口袋里面去掏出来的时候，真的是非常肉疼的。只有花谁的钱呢？只有花投资人的钱，我们不心疼。而今天大家有没有发现，我们今天好像就是烧着一个财力雄厚的这样的一个投资人的钱来做我们自己的市场。为什么呢？就是凯利他在每一个节点呢，他都给我们抛出了一个不断的一些增加的一些筹码红利，去让我们大家给自己做业绩。那么真的是有这样的一个金主爸爸在背后给我们不断的去注入资金这个创业真的是非常爽，让我们每一个人都可以有着一个比较高的格局。我们不再计较给顾客多少优惠，给他多好的产品，给我的经销商分多少成，我们通通不用管，我们就是给他们最高性价比，然后整个最好的一个政策，我们把最大的一个利润都给出去。而我要的是一个更大的一个市场的数据，只有是依靠这样的一个公司，这样格局的老板呢，我们才能真正的做到这些事情。所以说我们在借势的过程中呢，我们大家要知道，
我们去借到2个方面的事啊，一个是公司，一个是团队啊。真的是我们在这个过程中啊，离不开公司和团队的一个支撑。那么公司呢，有着它的一个战略。那么公司的战略呢，它其实是决定了我们未来市场的一个走向。它其实已经提前的去给我们把握好了这样的一个方向，我们就跟着公司的战略。公司其实给出了非常明确和细致的一些规划，包括我们现在在进行的我们的这个财富节，还有我们之前的一些飞天计划，我们的满天星计划，每一步呢，其实只要大家踩在这个节奏之上呢，我们都会发现我们的团队有着一个非常大的一个增长。那么这些呢，其实都是公司为我们设计好的啊，就像在过去我们大家要去一个皇帝要去拿下江山的时候，攻打城池的时候，我都需要参照一些兵书，而我们现在呢，其实就是好像把过去人家攻城略地然后成功的这些经验这些兵书已经拿到手上了，我们已经知道要怎么去先攻哪一座城再去设下哪一道关卡我们先去做什么，再去做什么才可以成功。现在我们已经提前的拿到了这些东西，我们就跟着这个方向去走就行了。所以说呢，然后接下来呢非常重要的一个就是团队，而团队给到我们的战术呢，是让我们每一个人把每一个节点都可以落实。那么说到团队呢，其实非常关键的一个点就是在团队呢其实就是由人来组成的。我相信大家都听说过这样一句话人是环境的一个产物人会受到环境的一个影响，环境也会造就人。所以我们大家那么多人希望破圈，就是因为自己原本的一个环境呢，它可能不能给到自己一个积极的正能量，或者自己当下发展需要的一些东西，所以我们大家希望破圈，所以我们来到凯利，来到 F4 团队。那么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过另外一句话就是人同时又是信息的集合体，就是我们日常去获取的一些信息呢，它其实是会影响着我们的一些想法，我们的思维和认知，从而会影响我们的行动，而行动呢，最终呢会影响我们做事情的一个结果。所以我们知道因为有了信息差，所以会让我们有认知上的一个差距有了认知上的差距以后，它又会影响到我们行动上的一个差距。所以说呢，其实人和人之间的差距就是这样一步一步拉开的，也是这样一步一步缩小的。所以在凯利呢，我们看到团队呢，除了团队给到我们的这一套有着一个完整闭环的运营系统，这套运营系统呢，它可以帮助我们去建立组织我们的一个团队甚至去运营好我们的一家公司。除此之外呢，非常重要的是它给到我们什么样的环境在这样的一个环境里面，我们又能获得什么样的一个信息。其实我们知道现在信息是非常宝贵的，如何去在众多的声音当中去筛选出来真正优质的信息，真正对我们有帮助的信息，这个是我们在日常中需要花费很大精力去辨识和辨别的。就比如说我们日常大家去在看什么样的书，什么样的刊物，什么样的公众号，它其实都会影响着个人的一个成长。而这个团队呢，它是非常容易的就帮我们筛选出来了优质的信息，对我们最有用的这些声音给我们筛选出来了。所以说这个环境和给到我们的优质的信息甚至于是很先进的一些信息。其实大家有一句话叫做先知一日，富贵10年。我们得到一个信息，到底是在信息的当下，还是在信息的末端？一手信息、二手信息、三手信息、四手信息，这些拿到信息的价值也是截然不同的。而这个团队是给了我们一手的优质信息。那么刚刚我们再要说到去借团队的这一套运营系统，就是这一套东西呢，它是一套在实体再投入到互联网中同样运营成功的一个运营经验，而它呢可以帮助我们个人从0到10到100到1000，帮我们从零去搭建我们的团队。但搭建好之后，非常重要的就是如何管理如何管理？我们大家都知道，我们希望要的是一个可持续的高收入，就是希望当把我们个人抽离了以后呢，我们这个项目还可以继续给我们提供收入。那么我们就要有一套这样的一个运营系统，可以让我们团队在我们每一个个人不在场的时候，它还能自动的运作。这靠我们个人从现在去摸索去积累是非常难的然后再一次去印证可以成功都是非常不容易的。所以我们需要
借助团队在过往20多年当中已经认证它完全可以成功、可以落地、可以复制的这样的一套经验，我们把它拿来去为自己所用。同时呢，这个团队又给我们搭建起了一个很好的平台，这个平台可以说是一个个人成长的一个平台，也是一个个人影响力放大的一个平台，在我们每一个不同人的不同的阶段都会给到很强力的支持。当我们进来是一个新人小白，我对互联网营销、我对经营毫无概念的时候，这样的一个平台是可以帮助我们成长的。当我们已经成为了一个团队长的时候，我们需要的是影响力，这个团队它又可以帮我们把影响力去做到全球。我们很简单的通过3个窗口，我们的晨咖啡，包括我们的培训部、我们的招商部，仅仅通过这3个窗口呢，都可以去实现大家想要的一些我们能力的提升和影响力的一个提升。这些通通呢，其实都是团队可以给到我们个人的。那么这是我们刚才可以说到我们借势而进，借什么势？但是还有一个点非常重要，我们大家要知道，我们为谁而借？很多人呢，在进入这个项目以后，考虑的都是我，这个项目到底能给我带来什么呢？它会不会让我有什么损失呢？它能让我赚到多少钱？让我有多大的一个发展？让我有什么样的一个价值提高呢？但是我们在这个时候却忘记了另外一个词儿，叫我们。这个项目能够做大做远能够达成我们想要的一个可持续的高收入，绝对离不了我们。我们的一个视角站位永远不能是个人视角，而是站在我们未来的团队。即使今天我是自己一个人进到凯利，我也要看到，我也要替我未来的团队去做打算。这也是为什么我在刚刚出了月子接到这个项目，我就要每一天晚上去进行各种的演算推算，各种的考证。我不是为我，如果只是为我个人做这一笔2万块钱的投入的时候，我根本不需要考虑。我相信玲儿姐，相信她给我们的这样的一个推荐。在我认识了蓉姐和窦总之后，我知道这个项目毫无疑问我会做，但为什么我们还要进行长达半个月的一个考证呢？不是为我，是为我们，是为了未来的去跟随我们进入到这个项目一块参与、一块创业共事的人，他们可以就是少一些犹豫，多一些坚定。我们在一开始就把最清楚、最完整的一个考证的逻辑给到他，这样去可以帮助大家去缩这个犹豫期，可以更快的去抓住红利进入。所以我们在知道这个借势，除了确定是从哪里来、如何借以外，我们要知道为谁而借。我们在这个项目以后，不要把这些时间浪费在自己身上、个人的得失身上，我们要看到它可以给我们带来的是未来的一个团队。那我们这个时候，当自己站位已经成了团队长以后，我们就要看到我能给我团队的人带来什么我有什么，我能给他们带来什么。但今天我们不是只有我自己，而是背后还有公司和团队给我们带来的一些支撑。那么所以呢，这些就是也是结合了我过往的一些经历吧给大家做了一些分享。有一句话呢，其实我印象是非常深的，就是他是这么说的贤者欲变而变，这个预呢是预测的预，而智者欲变则变，这个预是遇到的预。那么愚者呢，欲变不变。我想在我们的不管是生活还是创业我们的事业的过程当中也许我们未必能做一个贤者，但是至少我们可以不去当这个愚者。当我们看到了这个整个全球的这些经济规律已经被打破，已经在改变的时候，我们要意识到的是，我们不是要去维护我们过往的一个成绩和结果，而是要去拥抱新的机会。当每一个经济秩序这些节点原本的节点被打断的时候，它是更多机会喷涌而出的时候，我们不要再去抱着自己的过去固步自封不去前进，而是去迎接拥抱更多新的机会，跟着这个团队，跟着大家因为在团队里面，我们最重要的其实我认为不是技能上的提升，而是势能上的提升。我们为什么要去跟团队的领导人，跟团队最优秀、最积极的那些人去接触呢？我们为的就是获得更多的一个势能，而我把这个势能理解为对某一件事情的坚定。当我们对这件事情有了自己的判断认知以后，我们可以坚定。那么坚定呢，它其实是可以去提高速度的，不会让我们在一些无谓的事情上面去耽误我们的一个时间。所以我希望我们每一个普通人呢都能学会至少我们现在来到凯利已经算是顺势而为了。那么接下来呢，希望大家能够学会借势而进，
去借助我们团队的势能，每一个人都可以去来这个陈咖啡上面去展示自己啊，去给我们团队小伙伴去给到更多的信息啊。这是我们自己展示的一个机会，同时也是成长的一个机会。那么同时我们的培训部、招商部啊等等，其实这些部门都在给大家一些成长的机会，也在欢迎大家的一个参与。那么我们既然来到这个团队呢，我们一定要有就是有获取也有输出，就是做到我们常说的听且想说，把每一步都去做到，最终呢是为了我们更好的去输出。所以呢，我希望我们每一个像我一样，我们大家很多的这些普通的创业者、普通的个人呢，来到凯利以后呢，让我们大家一块儿通过努力、通过时间去见证普通人获取成功的可能，而不是普通人与成功擦肩而过的路径。我希望大家是可以一块儿携手团队一块儿努力前行，获取个人的一些成功希望我们大家一起能把我们这份事业去越推越远主持人，这是我以上的一些分享。哇，谢谢小鸟的分享，小鸟的分享真的是太精彩了，我从小鸟的分享里面感受到了非常浓的一个能量，而且我印象很深的一句话就是小鸟说的，仅仅抓到趋势而没有抓到优势，我们就会被竞争者干掉。实际上想到这么多，我也想到了一句话，就是当我们没有方向的时候，其实方向是非常重要的。那么今天还没有进入凯利的伙伴，你们一定要去好好的去考证凯利是不是我们在这个时代下的脉搏和趋势。那么当我们有了方向以后，真的就是细节决定成败。而我们 F4 团队结合凯利，真的是有我们巨大的一个优势。而这个优势就如小鸟所说，我们一定要把公司的优势、我们自己的优势以及团队的优势，要想到如何把这些优势化为自己所用。当一个项目它符合趋势的时候，当我们的方向是对的时候，真正的就是细节决定成败。不同的人做同样的事会有不同的结果，而我们 F4 团队就是把这件事情在这个行业推向行业的最高峰。好的，今天我们的陈咖啡到这里就结束了。F4 陈咖啡每天都有不同的精彩，欢迎大家的收看。明天下周一的同一时间，大家不见不散，再见，拜拜，下周再见。